美国，嗯，害怕不害怕？能不能打麻药呀、啊？那这个脚趾头打什么麻药、啊？太疼了，那个大人有些时候都受不了。美国，嗯，坚持啊，不要哭啊，一会儿啊。一定要坚持。嗯。走吧。二号楼是吧？啊，对，二号楼四楼。他需要打麻药吗？我想给他打点麻药呢，要不然他疼得很，不知道人家大夫让不让呀。去问问再说吧。脚趾头上打麻药？太疼了，要不然。嗯，害怕。嗯。打麻药呢，害怕啥呢？叔叔说打麻药特别疼。就疼的没效的呀，你如果是不打麻药的话更疼，啊。你看刚才那个小姐姐，不是也没疼吗？也是做甲沟炎的，坚持一下啊。他是躺下是吧？躺下。嗯，躺下来，妈妈就在你旁边。快呢，听话，宝贝儿，你都9岁了，应该听话了啊、哦！妈妈在，妈妈在。嗯、哦。没有打针那么疼，你知道吗？对，米果，麻药劲过了一个小时以后，可能会疼一会儿。肯定会疼。嗯。但是要忍住的。哎呀，这好爸爸呀！嗯、慢点，慢点。你给我先把屁股坐进去。呀！哎呀，我去，那个太重了，40公斤。裤子。前面很久之前，我给大家录了一期视频，就是他这个脚的问题啊。我们早到诊所去看了一下大夫，大夫给他剪了一下，就消肿了。消肿以后，后期呢，他又长起来了，但是我们也不太敢剪，我们又到诊所去了。诊所大夫就说的，哎呀，让我们自己剪哈、啊。我们自己也不敢剪呀，这是，然后就拖了可能有几天吧，就一直肿着，然后我们就给他消肿啊，肿是有点消下来了，但是还是没解决问题，所以我今天我们带他到医院来啊，看看。现在大夫把他包上了，包上以后说后天我们过来换药，换药的时候大夫再看看他这个里面的情况啊，然后后面我们要是不放心的话，我们还要过来再换药，这样的话我们就全交给大夫了，要不然我实在是不敢弄这个。刚才把小家伙疼的都哭成啥了，都快哭得哇哇的。哎呀，现在麻药劲儿有点过了，又开始疼了。现在米果儿，你得坚持一下啊，又开始疼了。看，等我回去，我拿凉水给你敷一下。大夫说拿凉水敷啊。行了，那就这样吧。快，米果快疼得不行了，我们回家拿这个冰水给他敷一下。走，回吧。回吧。